曹策進軍江東，兵勇將復強，可為各邦興雄施抵抗。結盟留玄德，合璧嘅策劃聯防。施展雄足韜略，破敵有妙計蒼天，偏要作弄無謀破曹神欲所。天啊！天啊！任他百嘅萬雄師，公瑾是同劉毅，憑那天劍長江，定把曹兵水壯，諸葛孔明心咩福之患，看他奇謀借箭，真果是智勇無雙紫荊傳言，說他能料安定張成義樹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真豔陽，佢假豔陽，我預料佢勇計實在全無病狀，攻心計屢欲謀害我，能幸平安。諸葛亮謀早已預防，虎穴同面竟也無妨，逃
光向敵營，借來萬箭保身岸，為令要將身上弓緊刀財殺得我，又幸我應付有兩方，明知佢以詐相欺，我誠心過認。貪望哦，已到營前，待山人進去。參見都督。哦，先生到來，先生請一坐。教座。公瑾不知大駕降臨，請恕我抱兵之身，未能恭迎，其為體諒啊！經聞都督身軀不適，所以特來問候，望都督你早復安康啊！哦，先生有先了，非所品解。山人聞道說到咩獨好樣，我應求安。小樣海夢成衣長，窺探敵嘅營，敢咩冇神為網。此身許國領導也是平嘅常，都督重心於國事未安，上蒼必有人無恙。天降災禍，天意都不可量。捐軀報國，要遇貴吉祥，小病又何雖有傷？若恨曹兵囂張，我略解岐王隨兵將。我先生拜開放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愛戴永記不忘。有次中捐過嚟，溫房侍候。果然不出山人所料啊！周郎佢詐病累累，有文章，此計瞞得過別人，難瞞量。已如我詐，有何妨？都督你笑看身路。遭魔障，我望問切保平安，為是你六脈調和無病狀，想必是積勞成病，
在心房，心病折磨，神頹喪，未滅得陽之甘露，也無妨，無可奈心若難呢求，不勝愁林中府早晚誓高陽，周公瑾揸兵來瞞諸葛亮，可笑他棋差一仗，未能長，破曹兵還以將成功人，他便定連讓。先生啊，如何呢？望你突破海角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馬房。都督啊！都督欲求心若至，只怕天涯海角兩茫茫。先生，你不是無得意？先生有得意，不過都督你嘛？如何？都督啊！我睇出都督嘅病愈，不若同把心約輸於掌上。都督你道如何啊？如此說，先生請。哈哈，先生，我哋書寫已成，可否交換？一同觀看啊！好一個一同觀看。如此說，都督請啊！請。火！周都督，欲破曹兵須用火，你個英雄之見，豪略不屈衝。恨孔明，他有超人嘅智慧，真令我寢食難安。時機隨擾毒，少女暗藏刀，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識雅歌。將一字雖能遼軍兵，欲求痊愈，且待我開方。當中16字，包保藥到便回春，康藥不靈眼孔一明。怎麼樣？願擔成罪狀稍大。藥方在此，請都督監犯醫管。代報醫管。破曹兵須用火攻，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一風。哎呀，好！
英氣如狂，又識楊枝甘露江，連環船上史文強。哎呀！我念東龍東何處，又會東風，不禁頹然若喪。都督又何須氣餒呀？曹操難面似宰羊，龐通進言他經常當，連環選陣似平陽，佢屬雅色天文，知無東風降，山人自有東亞風，可借先生能借東風？失禮失禮，山人曾集此道。令我無限驚惶，他屬集頓甲其門，才自居之上。先生能呼風喚雨，恭謹敬仰，飛上都簡單，請都督高達，彈台作法助理司延期，怎將你將東風借萬分理想，將東風借終日白色都唱，能做我火攻借幫忙，憑你虎威定膽寒。他日破曹，你共居首。一念到生靈塗炭，哎呀，我便罪嘢難當。望到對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聲嚟保障山人告退了。先生，請。周郎少女藏刀何錢量？這待我安離府穴，翻經商哎呀！我把你個孔明，你個野鬥，我知兔死狗烹，你又怪我周郎無略。待等你把東風借取，
然後便了盡工作。攤台下半步伏壁，冇將你剁為肉醬。我細除此心腹大患，大丈夫應有狠毒嘅心啊！哈哈！哈哈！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小孔明生死在我手內，且看你雲帆經霜。